在潮汕想要羊肉火锅更好吃，少不了这个灵魂蘸酱。首先准备1小碗蒜泥、几块白色腐乳、2勺沙茶酱、1勺辣椒末，还有2勺丝滑的花生酱。豆瓣酱我用了250克，豆瓣酱要过一下水，这样做出来不会太咸口。再放到搅拌器搅拌成泥，也可以用刀磨成泥。全部搅拌好后放一边备用。接下来开始炒蘸酱，起锅烧油，先把蒜末倒锅里慢炒2分钟，再倒辣椒一起炒2分钟，然后把豆瓣酱、腐乳、沙茶酱一起倒下来，用勺子边炒边磨成泥，一定要小火慢炒。磨好后倒入丝滑的花生酱和3小勺糖，小火不断翻拌2分钟，最后香味都飘起来了，就熬好了。为了今晚的羊肉汤做了这个蘸酱，吃的时候口感太惊艳了，毫不夸张地说，有种蟹黄的鲜香，好吃到你吃肉的时候就想多吃点蘸酱的感觉。做好可以装瓶放冰箱慢慢吃。蘸火锅、牛肉丸都是 YYDS 的，